先去军工厂和地下水道，搞明白西塞罗到底想干什么。这不是小雷吗？快来快来，屋里头坐。跟川工、川老板的面馆也迁到这儿了。抱歉，旧城区的面摊儿因为老熊和我。哎，小事小事，我放心上哈。要我说啊，你们两个娃儿啊还是年轻气盛，活到川哥这个年纪啊就晓得喽。不管发生啥子事，事情、啊。都是会慢慢好起来的噻。我刚来火炬城的时候，做的那个面坨坨哟，根本吃不下去。哪个能想到我的小面馆也有开到霞飞街的一天呢？所以啊，这就叫因祸得福。新面馆新气象，小雷一定要来一碗。陈国轩。好吃不贵，想吃再来，川锅这儿不限量哈。